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医学大学附设医院胸腔内科主治医师陈世斌医师。那在胸腔内科的门诊当中呢，其实有很多的病人会从诊所或是说其他的医院转介过来，那他们大部分的问题围绕着说，我已经在诊所看了3次、4次以上，怎么咳嗽都还没有好，吃了这么多药还没有痊愈呢？那其实我们在医学上呢，针对慢性咳嗽有比较严格的定义。它大部分是在指说，如果今天这个咳嗽已经超过了8周，或者说这个时间已经长达2个月以上，这样的咳嗽仍然还没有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定义成叫慢性咳嗽。那这个慢性咳嗽常见的原因有哪些呢？我们一个一个跟大家做说明。那第一个是气喘病，就是让一般来讲的这黑姑。那黑姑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这个有家族史，然后年轻不抽烟，那会气喘病的机会就非常高。那第二个是胃酸逆流，就是讲讲的这一呛声，那大部分都是在大餐完之后呢，或是肥胖的病人，或是说他有这个有腹部有压力过大的这个情况，容易特别发生胃酸逆流。那有时候这喉咙会有像烧灼感这样的一个表现。那第三个呢是鼻涕倒流的慢性鼻窦炎，大部分呢它的症状就是躺下来大概没有半小时，那他就会觉得一直有这个鼻水或者有浓鼻涕往喉咙后面去流，这个病人自己感觉都可以感觉得到。那第四个原因呢是我们讲的这个慢性阻塞性肺病，那这个病现在已经把它缩减成叫做慢阻肺。那最常见的原因，这大部分是因为有抽烟的老烟枪的患者，有慢性的咳嗽、咳痰、走路会喘，那所以他这个得到这个慢阻肺引发的慢性咳嗽的机会就非常高。那其他的就是像肺癌、像肺纤维化，或者像肺结核，这些可能都需要做详细的检查，包括照 X 光片，包括做电脑断层，包括做切片，包括做很多的检查。那这部分有赖于说患者，如果今天有发现有8周以上这样的一个咳嗽没有痊愈，那可能就需要来胸腔内科，让医生好好一个一个帮你做这个鉴别诊断。那我想我们就简单介绍到这边。那祝大家都有一个平安健康的身体跟幸福的家庭，谢谢。